Hello, Meekness 班的小朋友，今天我们有 Alex、Angel、Amber 跟 Eva 没有来，所以 Macy 特别帮你们把今天教的生字单字分解。那今天教的10个字，你必须把一个字的英文写6次，中文写1次，写在 homework book 上。然后下礼拜3要交给我，然后下个礼拜3我们也会一起考这10个单字，所以不用紧张，我会帮你们分解单字。好，我们看到第一个今天要教的生字是 B，B 这里发 B 的声音，然后2个一在一起会发 E 的长音，所以这个字念 B。好， B 的中文叫做蜜蜂。蜜蜂，好 ，B 蜜蜂 B。Number two， 这里 A 发 O 的长音 ，O 的长音，所以个 goat 是山羊，绵羊跟山羊不一样哦，山羊的毛比较短一点。然后绵羊的毛是毛茸茸的，所以山羊是 goat。Number 3， 在 What is it 里面我们有学到 rooster 是公鸡，那我们今天这边的这个字叫做母鸡，因为母鸡可以下蛋生小鸡，那公鸡无法。那我们今天教的这个字是 H 发和的声音，和 hen E 发 的声音 hen OK hen 是母鸡。Number 4， 这里 zebra two syllables， 所以我们今天把 slash 放在这边， E 这里发 E 的声音 br zebra 是斑马 OK Number 5， 今天这个字是2个字合在一起，你有学过黑色叫做 black 的声音 CK 发 K 的声音，所以 black。刚刚我们山羊学的这个 OA 一样，这里发 O 的声音，所以 blackboard 有一个 OR 的声音 blackboard， 然后字尾这边有一个 D， 所以你要小声的念的 blackboard 叫做黑板，学校里面上课使用的黑板 blackboard。 好 Number 6， 跟刚刚的 blackboard 很像，这里只有一个 board 叫做板子 board 的一样小声念。好 Number 7， 是 calendar OK 3 syllables， 所以 calendar OK 可爱了 n 这里发的声音 calendar 是日历的意思，日历 calendar OK Number 8， 这里 CE 有个特别的声音，它不发 K， 它发 S， CE 发 S了，这里发了 ING 发 IN 的声音，所以 ceiling two syllable， 所以 slash 在这里。 ceiling 是天花板的意思，天花板 ceiling OK Number 9， 跟 Number 10 很像。好，你们今天的班级叫做 Meekness 班 Meekness class， 所以 Meekness class class one syllable， 所以 class 是指班的意思，班级的意思。好 class， 那我们班级上课的地方 room， 嘴巴要闭起来，因为M的声音在这边，2个 OO 发
的声音 room，刚刚加上刚刚教的班级 classroom 是指教室，我们上课的地方叫做教室。好，今天教的10个字，你再跟着我念一次。Number 1 bee Number 2 goat Number 3 hen 嘴巴不用闭起来，因为这里是 n 的声音。Number 4 zebra Number 5 blackboard Number 6 board Number 7 calendar 日历。 OK Number 8 ceiling Number 9 class Number 10 classroom 嘴巴闭起来 classroom。 OK 今天单字分解就到这边，要记得写作业跟把它背好哦。